威斯康星州政府主办了一个第一届国际花旗森节，那日前圆满落幕了。特别是这一次，华人之光许氏森业集团全力支持这一次的活动，让当地的民众支持这个种森的甘苦。由威斯康星州政府主办的第一届国际花旗森节于日前圆满落幕。为期三天的节庆活动，除了吸引上万名的群众参与之外，主办单位之一的许氏森业集团更邀请了来自中国、台湾、香港、日本以及美加各地将近300多名贵宾共享盛举，盛况空前。威州所产的花旗参香以药性地道、品质精纯而闻名遐迩，而有花旗参故乡美称的沃沙市更是占了全美产量的95%以上，多年来也为威州带来了高经济效益。筹办这次国际花旗参节庆活动，除了向全球消费者宣扬威州种参的独特工艺和繁复过程，更是透过当地商家以及参农的热情参与，让传统的药材脱胎换骨，呈现给许多人惊艳的巧思。像是花旗参啤酒、花旗参冰激凌、花旗参汉堡等美食，配合当地淳朴自然的风景，三日的行程可以说是琳琅满目，美不胜收。身为这次活动东道主之一的许氏森业集团，更是在总裁许忠正以及副总裁许恩伟的带领下全体动员，在主题游览会的现场架起了20尺高的摊位，展示了许氏全系列的优质产品，并且提供参茶冰激凌免费尝鲜之外，更是另设展位展览今世纪录超大花旗参以及多株珍贵绝版的野山参，很多民众驻足观看，啧啧称奇。许氏是目前唯一华人自营的参厂，在活动期间开放参厂供民众体验采参的乐趣，更有独家的华语导览，许总裁亲自现身说法，为贵宾娓娓解说种参的心得和甘苦，让现场民众获益良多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在活动的开幕仪式上，许氏特别从芝加哥聘请了醒狮团现场表演，对于当地的居民来说可以说是一大新奇震撼。尤其是沃沙市地处威州中部，民风相对封闭，许多人更是首次见识到了中华传统文化，热烈回响超乎想象。而来自全球的华裔宾客在偏远的美国乡间也看到了熟悉的庆典记忆，亲切感动之余，也对许总裁在异乡打拼成为华人之光深表赞叹。中天频道整理报道。